大家好，我是天津巧姐。也说说我们这个老两口从阳到转阴，和大家说说我们这以往的这种经验，还有转阴以后还有咳嗽的人们，希望能帮到你们。我们老两口从感染以后到现在是20多天的时间了，从阳怎么又转了阴？老伴儿这个味觉也有了，也不发烧了。我们是用了这几个办法，我比老头症状轻多了，我就烧了1天多，我从37度4到转到38度多。我说真心话，我是1片退烧药我都没吃，我就喝了那个6根汤就退烧了。老伴儿呢喝了1碗吧，我是喝了2碗，我这个汗就出透了。老伴儿呢他有基础病吧，他可能也是好的也慢。我呢给他这个散利通吃过2次。吃过2次，头一次出了一身汗，转天看着还发烧，我又给他吃了1片，他吃2片，他吃2片，我是1片没吃，我们就退烧了。退烧以后有什么症状大家也说了，就是咳嗽、嗓子痛。我这人皮实，嗓子痛我没吃药，有时嗓子痛我就半夜起来用这个淡盐水漱口，漱完口我回去就躺着。我呢一共吃了6袋莲花清瘟，一天有时吃2袋，有吃1袋就算好了。可是呢后头落着后遗症就是咳嗽，每天早晨起来这个咳嗽就这嗓子就感觉呼着好多的东西，就是得把这些痰都得倒出来。老伴儿也是这种症状，每天早晨看我们老两口咳咳咳咔咔咔就光咳嗽，咳嗽完了把这个痰都倒出来，好多了。我们呢也吃青萝卜沏燕茶，每天上午老两口沏上1壶燕茶，沏上半个青萝卜也吃。还有买的梨呢，腾的梨，搁的川贝母也吃梨，各种的这种想法都想了，也别说不见效，见效呢也是不太明显。我是从前天呢我就吃了这个清肺益火，我吃了清肺益火以后，我一天喝2袋管事儿了。这个清肺益火就是泻火的，管事儿多了。我现在你看大家看到了吗？我又不咳嗽了，早上起来咳嗽也没有痰，咳嗽2句，一天比一天好。现在就是落了这么一个症状，感觉到没有以前有劲儿了。老伴儿出去拿药了，把他的衣服被窝消了毒了嘛，消完毒可能我累着了。昨天我上午洗了一上午衣服，我下午就躺了一下午，缓不过劲儿来。我睡了一觉，缓过劲儿来了，这才好。这2天我又用这个淡盐水搁在冰箱里头漱口，橘子皮搁在嘴里头含着，咱们大家也试试这是我们老两口从阳转阴以后这样想的这些办法。今天视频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关注、点评、转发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